俄军第二次红军村攻势逼近尾声，朝鲜准备再次对俄军援，但意义不大。德国宣布明年再开大型对乌军援，包括15辆坦克。在乌克兰东部库尔斯克州，俄罗斯军队最近发动的第二次攻势正在逐步接近尾声。这主要是因为随着战斗的持续，俄军在红军村方向的战斗效能的下降和重大人员损失，推进速度受到显著影响。乌克兰军方观察员科斯坦丁·马绍维茨指出，俄罗斯第90坦克师在红军村和库拉霍夫卡方向的人力损失惨重，这一损失对该师的战斗力造成了严重削弱，使其在面对乌克兰防军的坚固防线时难以继续推进。第90坦克师从2024年2月在阿夫迪夫卡的攻占行动以来，一直在托雷茨克、红军村和库拉霍夫卡等多个战区参加战斗，但人员和装备的持续消耗使其难以维持高强度的攻势。俄罗斯第90坦克师被视为其2024年主要的攻势部队。然而，由于长期处于前线战斗，士兵未能得到充分的休整和补给，俄军指挥部未允许该师各单位获得延长的休假，以确保其在高优先级前线战区的持续进攻。这种高强度的作战模式导致该师的战斗效能大幅下降，难以替换在战斗中损失的装甲车辆和人员。之前大兵报道过，俄军采用军民混用车队执行进攻任务。这一事件同样发生在第90坦克师身上，进一步表明第90坦克师在前线战斗中难以补充装甲车辆的损失。根据社交媒体来源的分析数据，俄罗斯的装甲车辆储备已大幅减少，仅剩47%的战前坦克储备，52%的步战车储备和45%的装甲运兵车储备。这些数据表明，尽管俄军仍拥有一些老旧坦克，但其在战斗中的实用性和战斗力大打折扣。尽管俄军试图通过持续的装甲突击来突破乌军防线，但高额的人员和装备损失使这些攻势难以维持。大兵认为，随着装甲车辆和人员的持续损失，俄罗斯军队的整体攻势速度将进一步放缓。红军村方向的攻势可能逐步减弱，继续进攻将是缺少战略意义的消耗战。因此，俄军在红军村方向的大规模攻势可能会在短时间内停止。此外，俄军在哈尔科夫和卢甘斯克等方向的攻势也未见显著进展。尽管俄军在多个战线上频繁发动攻击，乌克兰防军通过坚固的防御和灵活的反击，成功阻止了俄军的多次推进。总体来看，尽管俄罗斯军队在多个方向持续施压，但由于人员和装备上的严重不足，其攻势在库尔斯克州的红军村方向已经难以维持下去。乌克兰防军通过高效的战术部署和装备使用，成功遏制了俄军的持续攻势，维持了战线的稳定。未来，俄乌战场可能会再次陷入长期僵持态势，直到美国新一任政府做出某些足以改变俄乌立场的动作。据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12月23号表示，部署在库尔斯克的朝鲜部队损失近1/4。韩国联合参谋本部同日报告印证了这一消息。然而，即便出师不利，但朝鲜似乎正准备继续向俄罗斯增派数量不明的部队和军事装备，可能包括无人机。而面对如此大的丑闻，俄罗斯当局继续试图隐瞒朝鲜士兵在库尔斯克州的存在。乌克兰特种作战部队报道称，俄军正在为朝鲜部队发放带有俄罗斯姓名和图瓦共和国出生地的假身份证件。此外，乌克兰第13旅官员发布的视频显示，俄罗斯与朝鲜部队在库尔斯克州的互动极少，双方之间没有联合训练或者合作。由于语言障碍，俄罗斯和朝鲜部队之间的沟通和协调困难，阻碍了俄军在库尔斯克州的作战行动。朝鲜部队通常是负责对乌克兰阵地发起初步攻击，随后俄军部队推进并巩固阵地。当然，朝鲜是不可能白白接受自己的部队在战场上遭受如此不公平的待遇，这反映了两国背后深刻的利益交换关系。《纽约时报》12月23号报道，引用不具名的美国官员称，美国情报机构评估，朝鲜最初
提出向俄罗斯部署部队的想法，而非克里姆林宫。乌克兰反假信息中心负责人安德烈科瓦连科在《华尔街日报》12月23号的一篇文章中表示，俄罗斯军队使用的炮弹和迫击炮中有60%来自朝鲜。乌克兰还向《华尔街日报》透露，俄军在2024年几乎1/3的袭击乌克兰的弹道导弹使用了朝鲜提供的导弹。朝鲜在最初2023年秋季开始供应的导弹为几十年前的老旧型号，但目前已经转向提供更先进的240毫米多管火箭系统，配备新型制导和控制系统。作为回报，俄罗斯正在向朝鲜转移燃料和设备，以支持其防务工业基地，并派遣技术人员协助朝鲜的间谍卫星项目。伦敦开源中心评估称，从2024年3月以来，俄罗斯向朝鲜提供了超过100万桶的石油，这一数量是联合国制裁下的年度报告上限的2倍。韩国汉城外国语大学的研究员奥列娜·古塞诺娃估计，俄罗斯自2022年2月全面入侵乌克兰以来，已与朝鲜达成了超过55亿美元的军火交易，而且每年可能为朝鲜部队的部署支付高达5.72亿美元。在俄朝相互交易的同时，北约盟友也确定了下一轮对乌军援，其中包括关键的进攻性武器。德国政府23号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一系列先进的军事装备。具体而言，德国将交付2套爱国者导弹发射系统，这是美国制造的先进防空系统，具备拦截中高空弹道导弹和飞机的能力。此外，德国还将提供15辆豹一 A5 坦克及相关弹药。这些坦克以其机动性和火力著称，是德国陆军的主力装甲战车，为进一步提升乌克兰的装甲作战能力。德国还将提供15辆豹2坦克的弹药，这些坦克在全球范围内被广泛使用，以其先进的火控系统和强大的火力而闻名。而在防空领域，德国将交付2门捷豹自行防空炮以及65000发弹药。捷豹防空炮以其高射速和灵活部署能力，能够有效拦截低空飞行的航空器和无人机。此外，德国还将提供30辆抗地雷伏击保护车辆，这些车辆专为在危险区域执行任务而设计，能够有效保护成员免受地雷和伏击的威胁。德国还将向乌克兰提供1门 PZH-2000自行榴弹炮，这是一种具有远程火力打击能力的自行火炮系统，能够在战场上迅速部署并提供强大的火力支援。此外，12辆配备动能防御系统的装甲车辆和7辆卡拉卡尔2汽车也将被交付，以增强乌克兰军队在多种地形下的作战能力。在空中防御方面，德国将提供2套 IRIS-T、SLM 防空系统及其导弹，这是一种高效的中程防空系统，能够拦截来袭的飞机和导弹。此外，德国还将交付2套 TRML-4D 空中雷达系统，用于提升乌克兰的空中监视和目标识别能力。作为补充，德国还将提供1枚 AIM-9LI-1响尾蛇导弹，这是一种成熟的空对空导弹，具备高效的制导和打击能力。为了提升情报和侦察能力，德国还将向乌克兰提供68架包括 Victor、RQ-Henry 和 Hornet XR 型在内的侦察无人机，这些无人机能够执行高精度的侦察和监视任务。此外，德国还将提供爆炸物处置装备、坦克和火药弹药、物流和特种用途车辆以及小型武器弹药，以全面支持乌克兰的防御需求。乌克兰国防采购局在12月20号宣布，德国武器制造商莱茵金属将向乌克兰提供155毫米火炮弹药，首批交付计划于2025年上半年开始。这一举措将进一步增强乌克兰的火炮打击能力，确保其在战场上的持续作战能力。这次德国的军事援助不仅展示了其对乌克兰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定支持，也反映出西方国家在面对地区冲突时，致力于通过提供先进武器装备来帮助乌克兰提升防御能力。随着冲突持续，乌克兰军队将依赖这些新装备，进一步提升其战场上的机动性、火力和防御能力，以应对来自敌方的多重威胁。大兵认为，德国的这一援助计划将显著增强乌克兰的综合作战能力。随着更多国家加入对乌克兰的支持行列，乌克兰在未来战场上将具备更强的应对能力，有望在持续的冲突中取得更有力的战果。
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